外线过来了。那二二八的话，那当然是我们当然要讲到茶器私烟。茶器私烟的话，我们可以讲到说，像傅学通等人，然后他们去茶器私烟。你要去听哪一边的？没有了，那烦哟。那你现在就要回去了。我们先听一下啦。你来无共捧场，你无甲恁基金会捧场，你安尼。那钱在你那里呀、啊？你有啊？那你每次一直叫啊你，那你去跟清华大哥，还有志尧也在那里啊。这两个你都认识啊？清华跟知了你怎么不认识？我怎么认识？知了你怎么不认识？知了认识清华，清华是真不是南红的弟弟啊？我不认识。怎么不认识？他要认，他说他要认识你。认识我干嘛？你不要每次讲我。他自己说，哎，我是在你的志工，他当然想要认识你的。哎呦！